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海燕，我现在在马曲县的天下黄河第一湾。那有人要说了，你上次不是去了黄河第一湾吗？怎么这里又有一个黄河第一湾？大家看看我身后面，天下黄河第一湾。我们上次去的是阿坝县唐克镇的黄河九曲第一湾，这两个湾子是有区别的，注意看看，这个湾子是没有3点水的。有人会说，这个字写错了吗？当然不是的。 这里是青藏高原东部，是离内地最近的雪域高原，也是全国唯一一座以黄河命名的县。滔滔黄河从青海巴颜喀拉山自西向东发源而下，流经甘肃马曲，遇到阿里马青雪山的阻挡，从甘肃马曲木溪河开始流向东方，经180多公里到达四川若尔盖阿坝县唐克后，又流向北方，经50多公里又转向西方，流经200多公里后又流回青海河南县。 黄河自巴颜喀拉山出发，在这里形成了433公里的天下黄河第一湾，还将它的名字连同幸福与吉祥赐予马曲县这片生生不息的宝地。所以从字面意思理解，就是这个湾是弯道的湾，没有3点水，两地之间还有2个半小时的车程。在这里，世界最大、最美湿地草原养育了一方森林，是中国名马河马曲的中心产地，也是河曲藏獒、欧拉羊、阿万擦牦牛的唯一故乡。 这座桥是黄河第一桥，也叫做马曲黄河桥。1976年4月开工建设，总投资255.36万元，于1979年8月竣工通车。桥全长280米，宽7.5米，是黄河上游建成的第一座黄河大桥，因此有了“天下黄河第一桥”之称。它的建成不仅畅通了黄河两岸，也为青海、甘肃、四川3省打开了一扇交往、交通、交融的大门。 按照源头来讲，黄河第一桥是在马曲县。那么按照时间来推算的话，黄河第一桥应该是在哪里呢？请大家在评论区告诉我。